跟大家讲一下这个船怎么用。首先第一步啊，绳子这个地方打个结，这样结啊，按遥控器的 D 键，然后绳子呢这样放进去，放进去之后啊，然后调整方向啊，调整方向，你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网啊，网的话是那个加重渔网啊，这个坠的话是这么大的，你看一下啊，然后调整好方向之后，按着遥控器的键，那个 A 键走就行了。刚开始啊，太快的话，你可以遥控器按一下松一下，按一下松一下，它就是这样的调速度。然后后面的话它是比较慢的，然后你直接这样拉着就行了。拉网的过程当中啊，你过来看一下，拉网过程当中呢，你一次性就把它拉完。一次性把它拉完，不要说等个半分钟或者几十秒，等一下那个网沉到水里面去拉的话就拉不动了，知道吧？一次性就把它拉完。好，拿进来看一下啊。这个渔网的话，现在呢，你看这副网的话已经快下完了，是不是？下完之后呢，我们那边也可以不用固定，我们这边固定就行了。下完之后怎么弄啊？一定要看一下啊。然后网这样绷紧，你看一下这个力度。下完之后，你按一下遥控器的 D 键，按一下遥控器的 D 键，把这个渔网啊，可以往这样按住 D， 往回拉一下，然后把那钩脱掉了，把那遥控船开回来。回来的时候网丢在这里，注意一下，不要缠在那个渔网去啊。那个船回来的时候不要缠到渔网，你可以慢一点，不用那么急，把那船遥控回来就行了。 OK